What's good, everybody? Thank you stopping by the channel. This is your boy JC. Come back with another brand new video. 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朋友 ，What the hell are you waiting for？ 在这里我会带来最硬、最 hard 的球鞋以及时尚单品的穿搭。别他妈废话了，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You ready? Let's go. 上个礼拜六呢，19号，耐克在全美进行了一次新款 Air Jordan 1的发售。这双 Air Jordan 1呢，就是在前几个月爆出的芝加哥限定版的 Air Jordan 1 Homage to Home 的无编号版本。上次发售同样的鞋款是带有编号的，那双鞋在发售了之后，数量为限定版的2300双。然后这一次在上个礼拜六进行的无编号当中呢，发货量有大概28000双左右。其实说实话，28000双数量也不算太多。在这次发售中，我们 local 的 Champs 和 Foot Locker 都有铺货，我用他们的 Reserve App 进行了一个 Reserve， 因为两家店我都是 Premium VIP， 然后再加上 In Store Checkout 的1分钟，所以两家店我都可以提前10分钟去进行一个 Reserve。非常幸运的是，两家店我都成功预定到了我的尺码，所以说今天我在这里给大家带来2双一样的 Air Jordan 1 Homage to Home 的开箱一件。首先呢，常规的耐克鞋盒。打开了之后，因为这双鞋我已经在之前拿到的时候已经把鞋带穿上了，所以说在这里给大家展示的是我已经穿上鞋带的版本。防尘纸打开，然后把盒子丢到一边。没错，这里今天就给大家带来的是这样一双 Air Jordan 1 Homage to Home， 也叫 Scarface。拼接阴阳都可以，它这个版本是将Air Jordan 1里面2个最经典的配色芝加哥和 Bread 进行了一个侧面的切开，然后重组在一起。今天呢，为了方便讲解，我也把我自己2双 DS 版本的黑红和芝加哥拿出来给大家进行一个详细的讲解。在我的右手边呢，这一双是2015年发售的芝加哥，然后我给它换成了一双随鞋附带一双白色 lacer， 这个是2016年发售版本的劲穿。大家可以从球鞋的细节部分来看，鞋头以及延伸到鞋舌上面，以及整个后面这边完完全全的相当于是切开了之后，鞋的外侧是一个劲穿的版本，然后鞋的内侧是一个芝加哥的版本。这个与带编号的2300双有什么不同呢？其实差别不算很大，在我看来只有2个差别，一个是鞋带上面，我记得好像2300双那个鞋带是有一个金属鞋带吧，金色的好像是，然后鞋的尾部部分呢，当时在2只鞋的背后写的是 From and To。其实说实话，这个鞋与常规发售的这2双 Rachel 还是有一个非常小的一个细节。如果从鞋尾来看的话，后面是一样的，但是呢，这次发售的这个 Homage to Home 它其实是一个 Rachel High。这2双 Air Jordan 1它的鞋舌部分撑开了之后都不会高于脚踝这个边边这个位置，发现没有？因为它这一双呢是一双 Air Jordan 1 High， 所以说它在鞋舌部分的时候会高于就是常规版本的这个鞋舌。除此之外，它拼切的部分是没有任何差异的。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从鞋头开始的时候是2块，是完完全全的2块鞋头的皮，从鞋子里面进行的一个缝接，包括鞋舌这个部分也是。这个鞋舌不像普通的 Air Jordan 1的那个鞋舌是冲着海绵，然后它这个鞋舌在没有 shoes laces 的时候，就是它做了一个形状的，然后也是非常硬的一个鞋舌。还有一个细节不同的地方就是它的 shoes laces， 这个 shoes laces 用的是那种纯棉的那种，这一双和这一双2个都是纯棉，就是但它这个鞋带的部分运用的是一种也是纯棉，但是这个纯棉它是那种中间是镂空的那种，它这个鞋带还比常规鞋带会细窄一点。再讲到鞋里面这个内衬的部分也不像这种 Rachel 的这个鞋里面部分是那种带气孔的，它直接就是那种一体的。从皮质来讲的话呢，这双鞋的皮质不得不说也是按照了 Jordan 以往的 high quality 的皮质，这应该算是 A+ 的皮质吧。从它的鞋的纹路以及整个的走线部分来看，它这个鞋的皮质是非常 high quality 的皮质，沿用了透碎啊也好，黑红也好，芝加哥这种高品质的皮质。这双鞋在我们 local 发售的时候，就是随口问了一下店员 ，Champs 的发货量大概为36双左右，然后 Foot Locker 的发货量可能多一点，40双左右。这样来讲的话，大概是每一个尺码在2到3双左右吧。大一点的尺码就会比较多一点，比如说10码呀，或者10码盘到11码左右，它可能尺码会多一点。像我自己的本人的尺码8码的话，店里好像就只有2到3双，我记得。这双鞋的
发售价格与普通的乔伊都是持平160，然后税后大概173到175之间，根据不同地区的 tax 来算的话。然后这双鞋现在的市场价格呢，19号当天发售完之后，一直截止当天晚上12点左右，我在睡前看了一眼 StockX 上面价格，以及推特上面别人爆出的价格。发售当天截止的时候，300块钱以内是可以搞定的，大概在270、280之间是可以搞定的。但是一眨眼的功夫啊，直到隔天早上的时候，这双鞋的价格就已经涨到了350左右，350到360，一直到昨天晚上，也就是星期天晚上的时候，这双鞋的价格达到了它这双鞋前所未有的一个高度，在380、390的样子。我不好预测这个鞋的一个走势啊，就是它含有 Air Jordan 2个经典配色的所有特色，但是呢，是不是会像这2种配色一样，就是经典持久呢？因为这个鞋它用的是一个从来没用过的一个概念嘛，这种拼接的概念，所以说不是所有人在对这个鞋的审美上面都能保证一致的高度。其实命运还是关，翻过丛林又一山，了不尽的英雄血，赛被变成地外翻。龙抬头闪耀东方，头一醒全身金光，扶长啸威震三江，包家贵骨落金汤，汹涌澎湃，踏风而来，阵阵铁骨陷我中华血脉，时不我待，时不我待，手来一尊山海盖世气派，前辈们赋予了勇气，靠自己双手里努力，无所谓变化。虽然他妈嘴里口口声声喊着啊，再也不买乔伊了啊，再也不买乔伊了，因为最近就这一段时间来买的话，乔丹方面的话，基本上都买的乔伊，我实在是该收手了，因为太多的乔伊了，而且平常也穿不过来，而且因为乔伊是整个 Air Jordan 系列里面我最喜欢的一个款，因为也最容易上脚搭配。Shadow 之后呢，就是基本上它所有出的经典配色我也大概都收齐了吧，应该黑红啊、芝加哥啊、Shadow 啊，或者是 Royal Blue 啊等等，以及后来衍生出来的新色，比如说什么 Game Royal 之类的，我也大概收齐了。现在唯一就是成为一个我梦魇的，就是没有收到之前发的那个 Shark Backboard， 就是扣碎篮板，就现在还差一双那个配色。所以说，在我看来，如果他在不复刻经典的情况下，乔伊差不多我也就该收买这么多，家里也实在真的是放不下。因为现在大家看的话，大概我手上大概有15双左右的乔伊，现在暂时还没有想出的想法。以后如果想出的话，我会投在我的 Instagram 上面，或我其他社交平台上面。所以说，请大家关注我的 channel， 关注我的 Instagram， 我的 Instagram 是 jchen0925。好，所以今天的视频大概就到这个地方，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上个礼拜 release 的这双鞋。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请大家在下面留言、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后续我会给大家带来更多关于新的球鞋 release 以及新的潮流单品的介绍。That's pretty much it. Alright, until next time, this is JC. I'm out. Peace. 江山秀里，跌彩虹。